来，谢谢双鱼座的逸轩怎么啦？一整年病痛缠身，走楼梯都能够摔下来。是的，这一失足啊，footloose。对啊，这失足。不是，今年大概年初的时候，只是得了一个小小的感冒，真的很小感冒，大概3天，没有，就3天就好了的那种。但是大概隔1个礼拜之后，我就开始一直咳嗽，他咳好久，咳超久，然后是那种大咳，一直咳不停的咳，我甚至连接工作我都得含一颗喉糖我才能讲话。咳到我跟他同场玩，我就是所有人都以为我是什么病或什么感冒，一录完立刻包包拿感冒药出来先吃。我明明就没事。第一时刻哦，你不能等哦，对，第一时刻赶快吃。我说没有，我就是在咳嗽，然后就一直狂。你睡下楼啊？没有，然后我咳，大概一直持续3个月都不好。然后某一天晚上，我还跟朋友出去吃饭，然后吃饭的时候那边吃啊，中间也要咳嘛，咳，突然我就听到我身体里头传出一声咔啦，咳到身体肋骨断裂，咳到骨折，我听到骨头咔啦的声音，对吧？认真，完全没有在骗人，然后我就不能动了，跟老师一样，我就定格了。完蛋，冤亲债主，绑手绑脚，绑肋骨，对，然后我就这样不能动，让你心神不宁，非常剧烈的痛。重点是这么痛的状况之下，我还在咳，那就是咳上边咳边痛，痛上加痛的一个状态。检查出来了吗？现在我还没有，我就没有去照，因为我就觉得是骨裂，我就觉得是肋骨被有骨裂，我就有查。咳嗽给你的骨裂了。是啊，咳嗽给你的骨裂啊。我又没有说咳嗽给你的鼓励。然后我查网络，真的有人是咳嗽咳到骨头裂，是真的有这种会啊，真的会。然后大概反正痒，然后咳，大概又过了3个月左右，我想说稍微可以动啦什么的，然后我开始要去中医去调养一下身体，把那个咳嗽也都弄好。然后那间中医人又很多，所以我就不喜欢挤在诊间在那边等。所以比如说中医在2楼，然后我就爬上那个楼梯到3楼跟2楼间的那个楼梯间坐在那里等，然后中间可能就时不时去看一下他们看到几号了这样子。然后其中一次我要起身要去看号码的时候呢，一起身脚一踩要下楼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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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一路上就屁股坐下去，一路咕噜咕噜咕噜到我电梯门口，病患就是客人，他的客人就出来，还被我吓到，想说怎么会有一个人躺在那边，然后大家赶快把我扶起来，对，很恐怖。然后我还是默默忍着把它全部这样看完，回到家这样裤子一脱。整大片就是那个屁股，对，跟大腿连接处是那种大淤青，痛到不行。然后光这样，你看肋骨还没好，咳嗽还没好，屁股又来了，对。然后我大概就这样子搞了，默默今年就快了超过半年以上的时间。来第2个。还有更衰的健康哦，工作也是问题，工作遇到天灾突发状况，破财又幸运受损。原本就是接了一个那种南部的主持的那种活动，也是那种保养品啊、美妆的东西。之前不是有连续好几个台风？是，对，死不死你就碰上，对，好死不死真的就碰上，就是侵袭南部的那个，而且那个台风是。一连放了好几天，好像放了3天左右，刚好都是你有活动的时间，对，所以就去不了，赚不了钱，根本没有办法延呐，他就一直放啊。隔周又台风，对，然后我就直接被取消。怎么会信誉受损呢？信誉受损是我开团，然后好死不死这样，一开始呢，我们那个开团可能有为期大概7天到10天左右的时间嘛，然后呢就看到一直有私讯进来是什么？就是粉丝，就是买家们，他们跟我抱怨说，收到的商品比如说他买好几盒，10盒、12盒，但是里头可能有一半的那个食品就直接盒子破损。太夸张了，真的是比例很高。但是我就想说，为什么所有人都没有碰到问题？我自己之前吃也都没有问题，但是我这是一连串，起码来了5个人左右的抱怨哦，崩溃。然后呢，还有更扯的抱怨，不是只有核损，是直接有跟我抱怨说什么厂商根本送错。
他拿到的那一纸箱的那些订单太，亮完全光了里头的名字根本跟货都不是他的，就他订饼干来了2个枕头，这个就是所谓的福无差不多就双至，这意思。祸不单行。对，我就觉得怎么可以，然后就会刚刚前面信誉都没啦。对，这样看起来哦，每一个都 double 一直上去，怎么会这样？你从你的命盘来看啊，这一切都叫做连锁反应。而且我们今天能够在这个摄影棚看到逸轩，他在要洗衣服。什么？真的？怎么？因为我跟你讲，你的命盘今年是走一个生死的运呢，而且这个生死运有高处坠落的迹象。对，所以你今年的受伤都是跟高处坠落有关。难怪我之前有算过一个命啊，他走的跟你的命盘类似，他当年发生什么事你知道吗？从5楼莫名其妙掉下来，掉下来以后影响到脑部。他说，我问他说，那你是自己掉落还是有人推落？他说他不知道，所以你跟你的状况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的。剧情啊。那你今年这个运哈，冥王星克你的天顶啊，克到你本命的木星。那木星是什么星？木星是你的财运星，所以你的健康会导致损财。所以你刚刚说了，因为健康的状况有6个月的持续的治疗，对不管是影响到你的工作，还是因为这个就医诊疗费，其实都是因为健康所引发的这个破财现象。你这个运哈，高速坠落的运还没有结束，还没结束，他还有机会所以我3楼到2楼还不够高。坐下来，坐下来，就去小心，去做一些大路神。你小心，你慢慢走。没事啦，对，你坐地上，你坐地上，你慢慢来，你坐地上，坐在地上，对，坐地上，躺平坐地上录影。这样安全吗？比较安全，比较安全。不可能再从高处坠落了吧？为什么还没有？我已经落啦，还没有完哦。因为你今年的运坐地板好荒谬。干嘛呢？因为你是不是连续这2年经常有莫名发烧的现象、发热的现象？还有发炎，是说突然的发热、发炎跟发烧，或者是就是冒痘子，或者是那种蜂窝性组织炎那种对，急诊还有那种。什么牙肉发炎那没错，种的。是的，因为这个状况，其实这种健康疾病是从2023年就有迹象，天哪！来到今年2024年是一个健康交运的时刻。你在家中的朋友里面哈，要注意生离死别的问题。生离死别，这么严重啊？好恐怖哦！所以呢，请你做一个积福、累积福分的一个动作，就是说可以布施给需要帮助的人。我常常布啊。那就在家嘛。对了，要布施啦，反正那些钱你也都用不到。啊，我准备。好，开玩笑归开玩笑， 2025我们还是要特别注意一下。